来，我们一起来直觉测验一下哈，一起来测，不要钱嘛哈，测测看。有一个故事叫朋友两年前一见钟情就冲动结婚了，哎，记得哦，这是一见钟情的结婚了，可能认识两个月、三个月就结了哈。好，直觉，两年后的现在他们过得如何呢？一，有人变心了，所以其中另外一方正在情伤。所以他现在来找你诉苦，我后悔了，我为什么当年没有睁开眼睛哈？二，早就分手了，各过各的了。哎，这两个人很干脆，可能一年前就分手了。三，意外的合拍，现在很稳定，所以他们都会告诉你，哎，一见钟情不要害怕啊，也是有成功的案例。四，还在努力的磨合中，就是两个人都很有诚意啦，哈，也要守住面子。但是说真的，还是越来越发现有很多不对劲的地方，很辛苦的在维持当中。来，请问你的这个朋友，两年前一见钟情的朋友，你觉得他现在过得如何呢？请直觉。朋友两年前一见钟情冲动结婚，现在是如何呢？请依直觉作答，选好之后就请唐老师公布答案喽。好，我们最多人选最后一项哈，来看这一题测什么呢？我们测的是你内心的坚强指数。好，各位，坚强指数，那我们有一个是没有人选的哈，那个是什么？早就分手，各过各的。目前现场没有人选，你有选到吗？如果你有选到，你坚不坚强呢？你当然不够坚强。来，这个不够坚强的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真的觉得，因为内心坚强指数嘛，当艰难辛苦太过头了，你就难免萌生退意。不管什么事情，比如说生孩子这件事，如果太辛苦了，那就可能承受不住，第一个败下阵来。所以剩下的哈，你们应该都是会持续下去。对了，历经千辛万苦，自己要有心理准备，因为有时候你要坚持，你可能就不是很愿意放弃。有时候放弃可能也有一片天地啊。那这个就感觉比较干脆。其他的同学就，我们就可以听听你们的求职故事了。